Hello， 今天咱们来做一款清新甜美的小花款式。首先呢，我用到的是四色新品里面的牛油果02号小拇指打一遍底，然后无名指和食指用到的同样是四色小套系的冰透奶茶01，中指用到的是牛油果01。打好一遍以后，小拇指和中指上了第二遍色，要分别照灯的。这个是四色新品小套系啊，颜色非常的饱和，给你们挂在下方小黄车上吧，有喜欢的可以点进去看看。然后呢是15毫升一瓶的送色版，下单的话需要备注色号的哈。然后无名指点的小花用到的是同样是四色里边的酸奶白啊，也就是月光白系列里边的。然后点好小花以后，再用牛油果01点上小花心啊，然后我用到的是罐装胶画了几个叶子，这个叶子我用到的是彩绘笔两笔完成的啊，然后画好以后照灯，用了画了彩绘的话，咱们记得一定要用加固胶去给它填平一下甲面，这个加固胶是咱们新手必不可缺的一个东西啊。最后全部上冰晶封层完成啦，学会了吗宝宝们？记得双击哦，么么哒。